这是李素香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第六首。月下獨酌，作者李白。花间一壶酒，独酌无相亲。孤杯邀明月，对影成三人。月既不解饮，应独随我心。暂伴月将影，行乐须及亲。我歌月徘徊，我步影零乱。生死同交欢，最后各分散。应结无情游，相期邈文翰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